狮子大战完了，谁的战斗力更强呢？在之前的视频中，我讨论过狮子大战过尼罗鳄、老虎大战湾鳄的战斗，最终狮子和湾鳄都获胜了。而狮子是名正言顺猫科一个，湾鳄是实至名归的鳄科老大。于是就有很多粉丝要求我做一期狮子大战湾鳄的视频，于是就有了本期视频。我们先来看看体型。狮子是平均体重最大的猫科动物，野生雄性狮子从250到250公斤不等，但圈养条件下可重约280公斤。野生湾鳄体重在500到900公斤，而圈养条件下可重达1000公斤，所以很明显，狮子要比湾鳄小2-3倍，在体型和力量上很难与后者匹敌。在速度方面，狮子在陆地上的最快速度达到了80公里每小时，它们是极少的猫科耐力型选手，能打持久战。而湾鳄在陆地上十分缓慢，速度只有18公里每小时，而且这种生物从来不是耐力型选手。这里科普一下，如果鳄鱼长时间活动的话，会导致它们的血液中的酸碱度急剧下降，这会极大的限制鳄鱼的行动，严重的还会导致鳄鱼直接昏厥，而且恢复时间也很慢，最快也要2到3个小时。但是在水中，狮子的速度降到了30公里每小时，而湾鳄的速度则提升到了35公里每小时。所以在速度和耐力方面得看情况，但整体上狮子更占优。在敏捷性方面，因为物种上的差异，毫无疑问狮子要好得多，但同样也要分水陆两种情况。在陆地上，狮子的敏捷性可以完爆湾鳄，可以说湾鳄几乎没有能够攻击到狮子的机会。而在水中，狮子的敏捷性会受到很大限制，因为四肢没有着陆点，也不能长久在水下呼吸，而这些都刚好是湾鳄的优势。同时到了水中的湾鳄敏捷性则提升不少，但这个优势并不像狮子在陆地上的那么明显。所以提到敏捷性，所有人肯定仍会将投票投给狮子。在武器库方面，狮子在进攻端有长达10.3公分的爪子和7.8公分长的犬齿，都是它们的主要攻击武器。它们的咬合力为1000磅，可以轻松咬碎虎锤的头盖骨。在防守端，它们最大的优势就是那笼又长又密的鬃毛，能够保护它们很难被锁后。湾鳄的犬齿也达到了10厘米，而且十分坚硬，这让它们的咬合力达到了5000磅，是狮子的5倍之多。同时它们的身上长满了鳞片，而且还十分光滑，一般犬齿真的很难破防。所以在攻防武器方面，湾鳄明显更有优势。在杀戮方式方面，狮子作为猫科动物，隐蔽伏击是它们的先手。如果正式进入战斗模式，它们想要干掉对方，主要有2种方式，一种是锁喉，一种是咬断脊椎。当然，如上所说，如果一时很难分出胜负，它们也不怕打持久战。另一边，湾鳄也喜欢大腹肌，毕竟这是最省力的一种捕猎方式。它们往往都会瞄准猎物的脖子，但也并非唯一。不管咬到哪，它们都会利用强大的力量将对方拖入水中，将其淹死。虽然都是伏击型选手，但整体来说，狮子的打斗方式更多样化。在智力方面，虽然湾鳄也十分聪明，但水平很明显跟狮子不是一个档次。狮子作为猫科动物，而且还群居，这就给予了它们很大的智力进化空间。分析完所有的数据和指标后，我觉得进行3场比赛会比较公平，分别是陆地、水里和河岸。在陆地上，狮子的敏捷性、速度和耐力会很有优势，而湾鳄几乎很难攻击到狮子，它们只能依靠坚实的盔甲让自己多活一点。在水里，狮子肯定不会与鳄鱼发生缠斗，虽然水性不错，但四肢没有支撑点，优势很难发挥出来。而鳄鱼到水中却十分灵活，狮子根本没有机会与它在水中缠斗，多呛几口水就会虚脱。最后在河岸上，双方肯定都互不相让，但狮子是更聪明的动物，它们不会轻易下水，反而会激怒和挑衅鳄鱼上岸打架，再利用敏捷性干掉对手。所以在3局2胜的公平对战中，狮子会取得其中2胜。但想要杀死一头巨大的湾鳄是极其困难的，而且湾鳄脖子很粗，狮子是很难锁喉的，身上的鳞片坚硬又光滑，也很难咬穿。狮子杀死湾鳄的唯一方式就是打消耗战，在对方累趴下之后再慢慢吃掉。你认可局长的分析和结论吗？欢迎在评论区分享你的看法。